松成号企业感谢清洁队员常年辛劳，特别买了350颗的养生馒头，还有4大箱的有机芭乐送到花莲市的清洁队，让队员们享用。而市长魏家贤感谢企业的关心，他表示新年度清洁队还有许多任务要努力执行，感谢有来自民间企业的慰劳，让队员们更有能量完成各项维护环境清净的工作。热腾腾刚出炉的馒头，还有花莲在地小农自产自销的有机芭乐，3月3号中午送抵花莲市清洁队部。这是松成号企业感谢清洁队员中年辛劳，特别采购送来的慰劳品。因为平常我们就吃这个馒头就很喜欢，是手工的馒头。那平常我们看那个就是队员们都很辛苦在收垃圾，那也很谢谢他们的辛劳，所以。今天来送馒头，就是因为要求小姐，包括我自己都硬揉的，然后一定用山泉水蒸，然后老面发酵。老面发酵的好处就在于说，如果肠胃有问题的人哈，他吃了不会反胃。仙园魏家燕也到场感谢企业的用心。松成号魏东明老板哈，他有送我们馒头到清洁队给辛苦的清洁队员用。那我们知道，其实馒头可以如果还没有想要吃的话，可以先冰起来这样。那他也体恤到清洁队的队员的一个辛苦，从去年啊，不管在街道巷弄的消毒啊，都实施的非常的落实。那也要再一次的感谢我们清洁队，以及这次捐助馒头的松成号的老板魏东明老板，那也要再一次感谢他们。市长魏家贤颁证感谢状，并强调新的年度清洁队还有很多重要任务要完成，感谢有来自民间企业社团的爱心，让队员们更有充足的能量。那我们再次的谢谢我们松成号国际有限公司号，那廖董事长跟魏总经理，那一起来捐赠我们相关的馒头，还有我们的一个芭乐给我们清洁队的队员来慰劳一下。那我们知道其实在过年期间队员真的非常辛苦，那过年后还有很多的一个垃圾跟需要处理的部分，那没日没夜的在为大家打拼，那最近也有清消的工作也持续在做，那我们真的希望大家都能够持续支持清洁队。那今天特别感谢企业，很多的企业都很关心我们清洁队队员，那我们希望说清洁队员也能够在这个时候能够感受大家的温暖，继续为花莲市民打拼。接着新的一年有持续非常多的工作，还是要继续打拼。那也谢谢我们这些清洁队的队员，更感谢企业的关怀跟民众的支持。养生健康馒头在地小农有机芭乐，来自企业的关心，让清洁队员们倍感温馨，也更有能量来完成各项维护环境清净的工作。这里会换室报道。